那如果这些东西没有做好之前，那是否还是要公布，或者是公布可以选择公布的精准度，或者是比例尺不要到就是那么的精确，给民众套叠到自己的家里？我觉得这些东西都是在公布之前必须要去考量的事情。对，来，苏定。你的问题哈，我想这个问题也绝对是三月十四号啊公告以后大家的问题啊。那确实了哈，所以啊基本上就是说，我们第一当然要告诉说，那土壤异化浅试土这张的精准度啊，这精准是多少？毕竟它是25000分之1啊。依照我们现在啊这个地调所综合自己专摊的，或者是各所有像国道的这种公共工程所提供过来的这些专摊的资料上所提供的，大概是25000分之1啊。当然，也不是说啊这个就没有它的这个啊信赖度，但是毕竟它是啊1公分的误差的话，就是250公尺。好，所以确实民众是没错，说这张图到底啊是怎么样。所以基本上我们当然要告知民众说这张图的意义啊，因为是这样子的啊精确度之下。是不是如果像这个红色的这个哈、啊、比较危险的，那本来我想下一阶段再详细讲，就是说啊可能中央跟地方政府要来重视这些红色地区，是不是我们应该再进一步的详细专摊的。好，那详细专摊以后，确实它的土壤确实有问题，那这个如果还是空地的话，我们是不是可以进行土壤改良？好，就先把它土壤改良。那如果说已经有建筑物，已经有老建筑物在的话，那是不是它这个耐震补墙是不是够或怎么样？是不是要来进行？那怎么进行呢？用都更了呢？啊，还是等等呢？啊，这个都要啊跟中央，我想公告了以后，我们会请啊，比如说以台南市政府了啊，等这些啊，如果地方政府觉得说这个是非同小可，一起那么中央来补助，那地方来这个啊这个。这个洽所有的这个相关的这个民众啊，各单位来大家一起办的话，那我们希望说有一些示范计划，啊，比如说哪些先来示范一下，示范觉得说，哎，这样做起来其实不错，慢慢推广到所有的浅试啊危险的地区去，大概是会从这位方面来。当然呢，最重要来说新的建筑物的话，你如果是空地的话，那我们在刚才我说的24条的 Q&A 里面，我们会说明，那你只要请。啊，设计师，建筑的设计师，注意依照建筑技术规则的法定规定来的话，那应该是 OK 的，啊，应该是 OK 的。这个部分大概是我先是不是说明到的，啊，所以说这个配套措施蛮重要的，好不好？好，谢谢许组长。